色城市，不管在地图还是城市列表上，你都无法找到它，甚至连快递都无法到达。这座城市没有名字，只有个代号，叫做404。1945年7月，美国在内华达州的沙漠试爆了世界上第一颗原子弹。半个月后，美国就将两颗原子弹投向了广岛、长崎。这是人类第一次使用威力如此巨大的武器。随后，世界各国开始研发核武器。1958年，中国秘密研究原子弹，集结全国最优秀的科研人员，404城拔地而起。这里的人，有人开眼钥匙就能立马配出一把一模一样的，有人闭着眼随便一听就能听出车床内哪个齿轮有问题。在这里就意味着从此隐姓埋名，但他们的目标只有一个，举全国之力造出原子弹。一座城市不管在地，为什么这座城市没有名字，只有一个代号404？由于研制核武器的机密特点与特别任务，404一开始便注定只能秘密运作，所有的一切都要自给自足。居住在这里的人都对外宣称这是一座矿城，这里的技术人员和建筑工人们只靠自己在这里建造了公园、粮食基地、发电厂，甚至是雪糕厂。可以说外面能找到的设施这里基本上都有。为了研发原子弹，404汇聚了全国各地的技术能人，而造原子弹需要非常精密的加工技术。后来看公刊报道，有个叫袁三刀的师傅做原子弹的核心部件要靠他，切了三刀出来分毫不差。在404，我国建成了第一个军用核反应堆，完成了我国核武器从无到有的历史性打破。404为我国1964年、1967年成功爆破第一颗原子弹、第一颗氢弹，做出了无可替代的历史性贡献。神秘404从核城变废城到底经历了什么？由于404有一部分是苏联帮着建造的，1968年中苏关系紧张，苏联在国际上宣称要给中国的核基地做个外科手术。那时经常会出现这种情况，正上着课，警报就响了。这种情况持续了2年。而404在建设时，因为考虑到了打核战的危险，地下有套完整的防御体系，所以404整个城市的地下是空的。虽然没有遭受苏联的袭击，但由于城市建立在沙漠地带，404的地下开始塌陷，一夜之间学校、体育场全塌了。国家意识到情况，立马拨款选址搬迁，半年后所有的居民才全部搬出。几十年过去了，这里发生的事无人知晓。随着中国加入全面禁止核试验条约，404不再进行任何实验，彻底变成了一座废弃的城市。这时404才得以揭开神秘的面纱，展示在世人眼前。而这里似乎被永远定格在了80年代，再无声息。